在至暗时刻，需要倾听大海的声音，从远至近，至近直抵内心。这小小的谁也关闭不了的心房，属于我，属于我。温柔的，天边的，永不干涸的大海，不倦地发出母语的声音。什么是我？我在哪里？我是什么样的？我一下子落泪了，泪水很苦。我是一滴水呀，一滴想要离苦的水，属于大海，属于大海。